这2座特色公园当初规划设计的时候，都有邀请在地的民众、里长、地方的民意代表，还有特色公园联盟、身障联盟一起来做参与式的规划设计跟票选的工作。在这个台江的这个特色公园里面呢，它不仅是有16样特色的游具，并且呢，它是一个公园兼滞洪池的功能。那这里面的滞洪池呢，可以容纳64000多方的一个蓄水量，那总面积呢有3.44公顷。那第2座就是我们现在所在地这个草湖寮地景的这个特色公园呢，它有0.92公顷。那这里面呢也有10几项的游具，那包含呢攀爬的树屋，还有这个有这个渔船造型的溜滑梯，还有游戏的沙坑，还有这个音乐小屋等等，都是非常具有趣味，让民众非常惊艳的一个特色公园。那我们希望在完工之后呢，加强它的夜间照明，那并且呢也希望开箱之后可以吸引我们台南市各地的小朋友，还有这个全龄化，包含老人各种年龄层呢，都可以来到这个特色公园游玩。因为其实我们安南区的特色公园目前应该是这2个是最新的，而且之前就有很多的里民一直在说，里长我们可不可以有特色公园？我觉得那现在有一个特色公园是让我们这边的住户是非常开心的一件事。然后再加上我们现在有台江地景公园，那也很对大家的那个社会教育上方面也会非常的有指标性的，对啊。然后再加上我们那边的路很宽敞很平坦，我们以后运动也很方便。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一个草湖寮历史公园，一个是台江地景公园，那分别是0.9公顷跟3.3公顷。那因为借着这个土地重划，使公部门也跟社区获得了一座64000公吨的这个滞洪池，还有抽水站，还有190几位的停车位，那可以服务周边的这个民众以及来公园玩游憩的民众。这个地方对于公部门来讲，那节省了工程经费；对于地方来讲，促进了地方的繁荣；对于家长来讲，增加了孩子游憩的空间；对于防洪治水来讲，也增加了周边的这个滞洪池，所以一个属于多赢的局面。那也借着这个工程预算的控制，在短短2年又7个月的时间就完工，然后又能够把工程经费做相当程度的节制，那也可以节省民众的荷包，不用远到他乡去玩其他的这个特色公园。其实这个特色公园，我觉得 CP 值已经很高了，所以欢迎大家来使用哦。大家好，我是杨顺怀，欢迎收看6月3号礼拜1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先来关心市政总咨询。新化有着丰富的人文风情，更希望营造好的休闲运动环境。议员李伟智伫总咨询就要求改善体育公园场馆，甲好头比反乌步道的安全措施。嘛，经济部认为伫联合活动中心办桌球比赛并无妥当，要求增设新的室内场馆来迎合运动人口的需求。新化5.8公顷的体育公园内设有风雨球场等运动设施，不过议员李伟智表示，却存在篮球架破损、天棚高接项等等有侪缺失甲安全风险。加上现况，新化唯一的联合活动中心1楼办喜宴，过来办桌球比赛，议员认为地方的材质并无妥当，要求伫新化体育公园内拍远的堆球场，争取经费设立室内场馆，迎合桌球、羽球等运动人口的需求。这个活动中心因为平常要办宴席，所以头卡黏黏油油的个出这个也很硬，瓷砖也不适合我们胶鞋去做移动，球员的安全性也考量到是一个问题啊。所以这个局长，这我已经有讲几啊遍了。我希望讲，咱这届就来小化工定一个时间表，要按把这个室内球场在新化来做一个设计啊。本席建议就是说，如果在这个5.8公顷的体育公园，在整个法规面来讲，建蔽率是容许的情况之下。是先检讨一下，拨一个小小的设计费用，看是不是说盖一个平面的就好，
平面的室内场馆，然后再来向中央争取预算。局长，你刚刚呢？好，那个因为这个地方有5.8公顷哦，建蔽率是够的。那刚好今天早上9点20的时候，有立法委员的教育团体要来勘察我们这个场地。对。那我有请我们同仁利用这样期间跟他们这个建议希望能够争取我们争取补助我们在这边来盖一个桌球馆、羽球馆都可以用的地方。对。根据统计，新华好头比这4年来2个体改善到5亿外，相对参观人数甲营收嘛拢有成长。不过，为了净化风景区的观光，议员李伟智除了关心地景公园的假日头设施，还要求环湖步道改成无障碍以后，因有关价差，不过却无风骨，对市大人安全有潜在危险，要求改善。台南新闻阮子林银光采访报道。2018年，台南市政府就因为科技人才颁发人有市民，和超微董事长苏姿丰。对此，议员蔡小薇表示，回答执行长黄仁勋嘛出身台南，甲苏姿丰阁是亲情，所以建议市府会当比较颁发人有市民，同时邀请伊担任市政顾问。市长嘛表示会透过管道努力促成。议员蔡小薇表示，2018年当时超微半导体董事长苏姿丰因为科技人才由父亲代表接受市长颁发台南应有市民。现在回答执行长黄仁勋同款是出身台南，来到台湾以后，处处用台语发言，一句台湾是非常重要的国家，也凸显伊热爱台湾。所以议员进一步要求市府透过管道比较苏姿丰颁发应有市民，同时邀请伊来担任市政顾问。对此，市长表示会用柯南精神努力出成。针对科技人才，也就是超微的董事长苏姿丰，包含伊的爸爸妈妈，咱来颁阅了卓越市民奖给他们。那我想，科技人才颁阅卓越市民奖，这个不是个案，也不是特例了，过去就有。那怎么样来让我们的这个也是台南出身的黄仁勋董事长，是不是有机会有管道？咱是不是嘛来给颁发咱的台南市民？黄仁勋先生不仅是台南之光，也是台湾之光，也是世界之光。所以说，如果他能够这个台南囡仔能够有机会能够担任台南市的荣誉市民或者是市政顾问的话，我们都感到非常的荣幸。那现在碰到的问题就是说，要先找到他旁边的人，能够跟他说得上话、讨论的人，不管是他朋友或者他的亲属，我们来找找看。好，那至少也可以邀请他先来台南走走逛逛啊。台南的夜市一定比台北市的夜市好啊，所以说有机会应该可以来台南走走。台南除了是文化古都，嘛是科技新城，尤其南科的晶片产业分工完整。如果持续透过国际科技人才管道牵线，相信对台南招商投资一定有帮助，对台南科技产业也注入新兴的力量。台南新闻阮子林银光采访报道。新竹主体大楼火灾造成2位消防人员不幸损失，议员林依婷除了检讨台南相关的消防人力甲通讯设备，嘛要求市长动用第2有备金来添购消防人员救灾第一时间的定位系统，甲可能的危险降到上低。议员林依婷伫总结巡以消防人员报考人数一档比一档下降，烦恼未来5档可能降无到1000人，烦恼将成为社会安全问题。借出来探讨消防人员的待遇以及装备顶面的不足，特别以新竹火警2位消防人员因为通讯系统失灵等原因，互因损失的危险。进一步要求市长动用第2有备金来添购救灾人员伫火警第一时间的定位系统。我们可以透过无线电来回报指挥官，我现在相对的位置跟方位嘛，对不对？是。但是呢，这个是如果他们进到火场，其实透过无线电以外，其实没有其他当
跟看外界联系。咱得刚刚讲，他们是不是其实某种程度来说属于半失联啊？所以我们也一直在收集，因为现在 AI 很发达嘛，我们在想收集从他身上发射出来的一些讯号嘛，对不对？我今天也以保安委员会召集人的身份，在这边我要拜托市长，我们是不是能够尽速的来采购救灾人员即时定位系统？那这套系统呢，目前也是消防署正在积极的在推的一个新的消防装备啦，新科技消防装备。那目前我知道的是，他们要补助要到2027年。他们才会补助地方政府，但是我不知道会不会因为这一次新竹晴空会的事件来提早。议员以保安委员会召集人的身份来争取消防安全，嘛对着国道8号安定段竟然搁爱停红车顶的离谱，已经成为南科通勤民众考试埋怨的焦点。对此，市长回应，这是当初兴建的时，立委施加压力，嘛高度怀疑是差土地。所以无奈表示，现在交通部已经打算开230亿做空桥来改善。咱的新闻军职林英光采访过的。5日节就要来到南区公所甲昆新里，邀请社区志工工作人员做伙拔粽、吹粽。甲温暖高美味的粽送到弱势长辈厝内。为迎接端午节到来，南区公所2号伫昆新里活动中心办理重情重义、粒粒传温情关怀独居长辈活动，结合志工朋友、公所的同仁甲社区民众做伙包粽、吹粽，最后将这充满爱心与高美味的肉粽送到公所热切关怀弱势独居长辈厝内，温暖了因长久孤单的心房。阮含社区吼，的志工做伙拔竿肉粽，摕过来要互你食，祝你端午节快乐。过去以来，我们一直对于辖区的独居老人，在端午节的前夕都有这样子的一个关怀活动。那今年我们不一样的是说，我们结合辖区的这些志工妈妈们，一起把这个粽子，把爱心粽把它包结起来。然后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关怀活动，把爱散播出去，让整个端午节能够更有浓浓的一个节意。那也透过这样子一个活动，对代表市长，然后对我们辖区这些独居老人多一份关怀的一个心意。南区公所重情重义、粒粒传温情活动，除了是希望达到弱势关怀用意，另外一项目的也是希望会当透过活动，将端午包粽的传统甲技术会当传承落去。会觉得包粽子很难的，很难。也会有一点难，有点难啊。对啊，主要是炒料，那也比较困难啊。炒料，学长包粽子不太容易哦。我看对，可能包了2次。而且包起来都不太像，但是虽然不太像，但是里面充满满满的爱意。所以这个是我们今年特别要一起包，跟社区的志工妈妈们一起包粽子，然后把这个浓情的粽意传达给我们所有的独居老人，给他们多一份关怀的心意。我们的里面各族，他们来这里包粽子的活动，活动就是要一个传承，给那个年轻人不会包粽子的来这里学习我们那个老前辈的包粽子的活动，所以我们一再都给社区的青年一个学习的经验。议员卢坤豪甲蔡淑惠也专工前来拔粽现场致意，并感谢区长甲里长的用心，互咱区的弱势长辈拢会当感觉到节庆的气氛。记者张秀仪采访报道。温南里庆祝5日节，伫社区活动中心办活动，当中安排反家暴、反诈骗以及防火救灾等正能宣导，嘛邀请专业师傅替长辈练灵顾身体，互居民过无同款的5日节。1日上午，温南里活动中心真热闹，伫现场会当看到真侪练灵师傅咧为长辈练灵保健。还有政府单位以及宗教团体宣导防灾资讯，以及反家暴、反诈骗等正能宣导。主要到社区里面做反诈骗，还有反家暴这些活动。那今天因为很开心，有我们台南市南区的文南里的陈清泉里长非常的热心邀约我们
来参与今天6月1号的端午节这样子一个盛会。文南里呢，文南社区这呢办这个端午节活动，每一年呢拢会有咱中正呢，来参加这个端午节，有这个妈妈的味道，这个古早味的肉粽，今仔准备1000粒的肉粽，送一寡咱的你来低收入户，有今仔有咱的按摩协会来遮做免费按摩，还有这个正节呢基金会来做这个反诈骗的活动。除了政令宣导，文安里今年也特别准备了1000粒粽啊，要来分送给社区民众以及弱势家庭。希望文安里的家家户户拢会当感觉到端午节气氛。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由台南市凤凰城国际青商会选出来第36届台南市十大杰出儿童，伫永和国小盛大举办颁奖典礼，正受表扬，鼓励将进入青春期的因。替家己堪学校争取功能。台南市10大杰出儿童限制国小6年级报名，今年迈入第36档，有40人参与。最后由永和国小胡宇恩、成功国小蔡凯谦、南大附小吴宇谦、大港国小林可汉、开元国小吴恩宇、县北国小王木晴、崇明国小张展瑞。大来国小杨新璇、红霞厝国小庄成业、国家国小陈一秀得奖。这次得奖很不容易，就是在过程中也很辛苦，在困难面前不轻言放弃。学习桌球的过程很辛苦，需要每天不断重复基本功，不间断的训练是基本的要求。我想我们在陈燕的身上是看到了感动，一个对桌球这么热爱。所以他把他的生命，很多的时光都投注在桌球上。小孩子就是说他的努力，就是有目共睹，也获得评审的青睐。感谢的是国际青年商会、凤凰城国际青年商会，能让我有这个资格参加。颁奖典礼伫永和国小举办，市长虽然公务行程出国，无法度亲自到场。也毋过社会局、教育局拢有代表来致意，市议员蔡宗和嘛全力协助活动办理顺利进行。伫会中10大杰出儿童纷纷表演才艺，有舞蹈、有魔术，相当精彩。很特别的是，这次的小朋友像有一个木琴小朋友，他脊椎有问题，那他也很努力。我们今天比较特别的部分是我们的奖杯是特别。客制化，每个小朋友特制捏的奖杯。那我们这次也有特别设计一个彩虹的图案，希望小朋友他们有一个莫忘初衷。10大杰出儿童是每一位小朋友一世人只有一摆机会，获选的小朋友会当讲是非常无简单。凤凰城国际青商会希望得奖者未来对社会有贡献，成为优秀的人才。台南新闻所在采访报道。2024台港青春盘行为海尾雕凤宫出发，脑中青3代将近200人，沿着山海圳绿岛，体验台港生命渡海移民的开垦之路。2024台港青春盘行活动迈入第10届举办，今年活动会为下晡4点起行，一直行到暗时9点半左右，路途大约是23公里。途经山海圳国家绿岛、内海高港岛以及湿地气温，哪行哪介绍台港的历史甲环境变迁。趣味活动内容，甚至有小朋友连续3档报名参加。我这是第3次，然后我上次就是学到很多东西，然后就是也跟学弟妹一起走。对，这次其实就是也挺开心的，因为这场活动是要欢送毕业生的，一个很难得的机会可以认识台江，对，然后我们也是第1次参加，对，就是希望可以小朋友可以完成这个挑战。文化局长谢世恩、台港国家公园副处长赖建良、安南区长魏文贵、社区大厦校长林朝成、和顺国中杜俊兴校长、台港国小郭芳珠校长等人拢有到场，为台港师生加油鼓励。1、2、3，站！台江青春半行相当有意义的，我们持续的
再往前推进。的球度吴执行长所说的一个人走跟大家一起走，那个整个凝聚出来的力量不一样。我们一直期待，我们透过伴行的这个大家一起迈开步伐的行动，来联系我们跟土地的关系。咱这一边台江第10届台江青春伴行总共有170几个人参加啦有头7间学校的家长、老师甲同学陪伴咱遮囡仔来行这条23公里的台江青春伴行的文化路径，实实咱台江人相伴伴守护家园、保育环境的这个精神。望遮囡仔安尼行过这条路，会当来长大成人甲咱先民同款做伙来保育咱的故乡，守护咱的故乡。台江国家公园甲社区大厦台江分校连续10档共同举办台江青春伴行，成为台江第1个少年成年礼。今年参与的学校有海淀国小、和顺国中、海东国小、中安国小、安庆国小、安南国中等学校，有将近200位师生以及家长报名参加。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结合茶、酒、咖啡、甲伴手礼、休闲生活、家电、家具等5大主题，2024台南品味周，总共有8个国家200间业者热情参展，嘛吸引不少人来参观。举办迈入第6档的台南品味周，5月31日到6月2号，一连展出3天。台南市副市长叶铁山、经发局长林英川、工商时报副总经理谢基忠、台南市商业会副理事长朱炳航等产业界贵宾，则会为活动各具序幕。2024台南品味周正式开幕剪彩，3、2、1，请用剪。掌声鼓励。5大的一个主题的展览，不管是从酒、咖啡、茶，还有这些的家具等等，其实这个已经跟我们每个人每日的生活其实息息相关。所以在我们每日的生活当中，如何提高自己的生活品味跟品质，我觉得这个展览其实可以提供给大家很多很多的选择。如果说生活是人生的一张画布的话，那品味就是像染料一样，那我们自己就是那一支笔，那如何你彩绘你的人生嘛？所以像我们现在平常的茶、酒、咖啡，就是我们平常的饮品。那这些饮品如何引导你到你的生活，然后提升你的生活品质，这就是一门艺术了。所以我们期望透过这一次的展示，让现场销售人员解说他们的商品，让消费者了解更多的一些这些商品的特性。这场展览有茶、酒、咖啡、甲伴手礼、休闲用品、甲家电家具等5大主题，总共有8个国家200间业者热情参展，吸引不少对品味有要求的消费者前来寻宝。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旧的救命台南站活动，民众观众相当踊跃，环境部长彭启明嘛特别到场支持。旧的救命送回收台南场的活动，为即马开始到6月2号，有计募集到1万箱品质堪用的鞋啊，2万件旧衫以及1万个包包。市长为摕31日一透早，也赶到厝内底旧衫来到现场响应，同时也呼吁市民大众踊跃观众。鞋子整理过以后，所谓的整理过是里面有一些肮脏的地方，要把它稍微擦拭或者是稍微洗涤之后，然后整理完，把鞋带绑在一起，这样才知道是同一双，然后送来我们这边，那由志工再进一步来帮忙分类。那非常谢谢市民朋友们的爱心，也感谢国际纪录关怀协会以及慈济基金会的师兄师姐各位好朋友大家的努力。那希望发挥人机己机，人力己力这个也是某一种程度的近零碳排节能减碳的方式。那一起来响应我们救鞋救命的一个慈善以及这个环境运动。除了响应活动，市长王伟特也特别留伫现场，协助志工朋友做伙将物资装柜。伫
伫现场嘛当看到不少民众扎着旧衫旧鞋来观众，暖暖心意，使人感动。我去买菜经过看到的，嘿。然后就想要来响应这个活动。对对对。所以你觉得这个活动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很好啊，发挥爱心，嘿。市府嘛特别采购了大型的货柜，并画上台南400意象，届时将会装载着市民的爱心物资，送到非洲偏乡，予台南甲世界接轨。货柜落下物资后，也将改装为教室、诊所、教会，也则是社区关怀据点等公共设施，留伫当地使用。环保局长许仁哲表示，旧鞋救命送非洲活动，5月31日到6月2号，每天上午10点到下晡3点，伫安平安逸停车场接受物资。欢迎市民整理厝内底会当用的鞋啊、春夏的服装甲包包等，伫活动时间内亲自送到现场观众，才会送爱到非洲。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6月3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杨淑怀，咱再会。